就完全都是照自己来，就是开发。那所以我在想说，我有点好奇说，今天我们来场的这些，有没有说自己在有哪些人是觉得说你跟摄影有直接当工作的，也没有？有，OK， 有几位，可能还有几位不想举手的，所以说我是希望你们就是OK， 还一点呢，我虽然是我现在在这边站在上面讲，你们各位要是随时有意见的话都或者有问题的话，麻烦你都随时都可以问，没有关系 ，OK， 不要觉得不好意思问，因为没有什么不好意思的。那所以我从91年开始就是成立自己的公司。那我刚开始然后我就开始说要决定要照什么东西，因为在商业摄影里面呢有不同的照法，有些商业摄影呢它是照很多各种各样的东西，那我也有点类似这样子，但是呢我现在目前为止呢就是变成比较是专长的，就是照汽车跟 product， 就是一些产品。那所谓的这种产品啊，它当然是很广啊，是从电脑啊，或者是鞋子啊，譬如说我最近才刚造一些这个球鞋，我刚讲的车子啊，或者是 computer， 我造过很多 laptop， 以前也替 Apple 造过，所以就是各种各样的。那我觉得这个商业摄影呢，对我来讲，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呢，我是觉得第一个我喜欢他给我的 challenge， 他这个 challenge 呢又不太一样。这个 challenge 呢，因为商业摄影不是说你今天给我一个瓶子，你说这个瓶子你就帮我照下来，我就登到广告上面。你要是这个瓶子这样子来照的话，你要登到广告上，还有没有人要喝了，对不对？因为观众在看一个东西的时候，他不但要看到一个实际的东西，他还要能够引发他的幻想力，对不对？要引发他的幻想力。所以说，对我来讲，我觉得很 challenge 也是很 interesting 的呢，就是每一个 project 都好像要在解决一些问题，就是 problem solving。每一个 project， 尤其是你照的比较所谓是比较是 demanding 或者是比较 top level 的 advertising 的话呢，他们的 budget 很好，但是呢，他们对你的要求非常非常高，所以会给你有很多这个压力。我常常接到一些 layout， 我相信等一下你们可以看到，常常接到一些 layout， 我说 Oh gosh， 这个 layout 这个 wonderful 啊，但是我们怎么样 execute 呢？那那个广告公司说可不可以啊？可不可以啊？当然可以啦，当然可以哦。然后挂台电话说助手跟这个 studio manager 照说这个 project 你看这么好啊，但是我们怎么样照呢？所以说你们当然想商业摄影哦，不要想到说就是照一个杯子或者照一个 computer， 这个没有什么东西。有时候呢，像我儿子，他现在正在 browse internet。像我儿子呢，他来看我照相的时候呢，他说这个东西这么简单，为什么要这么多人来照啊？或者搞得这么复杂？因为很多东西是我们一般人想不到的。譬如说，你说 Apple 来照 computer 的话，第一个 Apple 是非常非常一个 secret 的 company 你刚开始要去照的时候呢，他不会，他什么东西都还没有看的时候呢，你就已经要 sign 一大堆 contract， 你连讲都不能讲。我回家我都不能够跟家人讲说你要照什么东西。这是比方来讲，比如说一个球鞋，它在下3个月要推出了，他怎么讲？他一定要叫你要 sign 很多这个我们叫做什么non-disclosure 保密条款，对。所以说你就觉得说，一方面你也觉得好像很荣誉了，因为你觉得说这个大家都不知道的。那有时候，譬如说照个巧克力糖好了，大家都还没有吃过，你就已经吃过了。
就是所以很有意思，各种各样的东西真的很有意思。所以这方面呢，你觉得很 rewarding。那我刚才讲到说，就这个 problem solving， 你就觉得说这个我怎么能够造得出来哈？然后你就会跟大家讨论，然后再做一些实验。譬如说，一个子弹打过一个鸡蛋，啊，打过一个鸡蛋，然后鸡蛋这样子分开，子弹穿过去，它这个 art director 他是用画的，对不对？用画的很简单，我也会画啊，对不对？但是用造的话就不一样啦。我怎么能够造个子弹说穿过一个鸡蛋呢？可是真的可以造 ，OK？ 所以你要去 hire 你的很特殊的一些人啊，你要 hire 你的很好的 assistant 啊，那然后 art director 说我们要造一个到这个比如说飞机场去造什么东西，你就要去协调啊，到飞机场要去譬如说我们在 LAX 这个国际机场，在它的跑道上面照相，有时候你就觉得说，要是出错的话，真的是人命都没有了。所以说很多地方呢，一方面很有意思，但是一方面呢，你的压力也很大可是，在最后的时候都是觉得这个是很值得的。所以呢，我想说，我基本上呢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对商业摄影的等于说一个狂热觉得说很有兴趣。为什么我会觉得一直都是觉得这么多年来呢，还是非常喜欢我的工作。有时候呢，我是觉得非常非常的好像有点不是说生气，但是有时候觉得一些懊恼，说为什么有时候是 project， 比如说没有拿到啊，你很希望造的东西，但是到最后他没有给你造，或者是有时候呢，你觉得效果就是说出来的不是说这么好，还是怎么样的。但是大部分来讲呢，大部分的时间呢，我觉得都是一个很好的经验。所以为什么我到现在为止还是说很希望就赶快下个东西是造什么。所以雅琴，我们是不是要先？我想说，我现在就给大家看一个我的 PowerPoint， 我大概解释一下我这个 PowerPoint 的里面的一些东西哈。那在你们看完之后呢，我是非常希望你们大家能够就是问我一些问题啦。那任何问题都可以，没有什么不可以问的。但是因为我想说看 PowerPoint 的时候，因为我现在是大概整个 PowerPoint 大概15分钟那我把它里面是做成15个我的 project。那但这是不是我的15个说代表作呢？也不见得。这是因为我只有1天的时间在准备这个 PowerPoint， 我就赶快抓了15个东西出来，因为我怕说这个你们大家花了这么多功夫来参加，我总是希望给你们看一些什么东西。